9月初，高雄兴达电厂天然气新机组着火，经已早起台电是公布调查报告，认为讲是拍气的规格用唔到，才会造成天然气泄漏着火。台电是已经要求包商都爱检讨，不过在地里长就质疑讲，这包商是不时咧出状况，煞有缘会当标着工程，呼吁这台电就要好好管制厂商。天然气价格起始可会看得出超伟大分裂，这是火灾了后厂区现况。这个月初9，高雄的兴达电厂天然气新机组因为气体外泄引起爆炸火警。20早起，台电公布第一阶段调查结果。目前我们初步的发现，就是法人这边发现，产生了一些泄漏。台电表示，正常来讲，两个发电机中方会接金属的拍紧较无密合，至少会当耐高温400度。初步检破火警原因是新机组天然气加热器下游管线设备中有一个发电机，承包商无使用正确规格的密封拍紧，造成迄日头一摆使用天然气加热器温度升高到297度了后，拍紧消失气体外泄，佮拄着空间亲像高温火源，还是静电火气引起火警。将临时垫片换装为正式金属垫片的这个环节里面，我们认为应该是在这里出了问题。所有的这个监造的规划跟计划，所有的都是规定台电由统包联盟自检，台电去查验它的文件。台电表示，天然气加热器启动进前，爱先测试无误，才会当做后一步。检破有阵拍紧，只是规格无正确，因为安装甲采购等工程由两间厂商组成的统包联盟完成，台电会要求因负起责任。那感觉起来好像我们在推卸责任，我要告诉你不会。出了一个这么大的火球在那一个地方，让地方的居民受到了惊扰。台电不会没有责任。事故原因初步定调是承包商施工疏失，也互电方真无奈。当地里长指出，电厂承包商毋是头一摆出状况，所总会当标着电厂工程，呼吁台电按有监督，还是汰换机制。如果说那个在屡劝不听的厂商，他应该停止他的招标资格啊。有很多的事务点，你是不是会当来懂？结果因拢唔嘛。台电当初强调，台电也有责任，出代志环境确定了后，会做内部调整检讨，也已经要求承包商出示产品来源证明，保证会先暂停使用天然气加热器。市府也证实收到台电提交初步报告，也要求提供完整检查处理结果，佮全面检测零组件规格。公司新闻采访报道。